亮晶晶的。这是土耳其飞机耶，竟然有电视机耶，而且这边的 leg room 蛮多的。已经超过24小时没有洗脸了。我们在休息站，好冷啊！很冷，很冷。地下都结冰了，很真的是这边的天空很有云的，它很大太阳，可是又是冷的天气。
间。我们已经一天一夜、两天一夜没有洗脸了，臭我的妆已经超过30个小时。我已经很久没有洗脸了哦，现在去洗脸一下。很可爱的小窗口，讲开，呜、哦，很像什么给宠物还是给猫还是给狗进来这样。Look at the view, guys. 晚餐。哎，你要他抢你讲讲。晚上的街道，冷冷。我们去这个盐湖，这边很冷，因为这边都是空地，然后那个风就一直吹过来。然后听说这边是负责了整个土耳其，多少%的盐啊？因为它是一个盐湖，就它生产盐。为什么这边的狗有这么大只？哇！李安，
很甜啊！啊，你们讲不好吃的东西，我都觉得好吃，可能是因为我是看中那个食材。中间。哎，太大力了！很丑。我笑了。这个不中。天亮了，然后看树上都有雪，拜拜了。这边的屋子也是拜拜了，可惜很大雾。没有面包的，他不给我，很 Q 哦。Ice cream. Thank you. You. Mmm. Oh, Zunzun. Come here.哇，很大碗呢！噔噔，纯粹就是嘴馋。嗯，烫烫。
手里弄到衣服啊。哇 ！Hello。哇！今天早早出发，就要去热气球去看日出。然后这是他们给的 snack。哇，我们走很快哎！哦。我们现在已经下降了，然后那边的热气球还是很美。Check。哦。哦。过去。Cheers.我们今天坐车要坐大概10个小时，所以我刚一直头很晕，然后就很不舒服。现在刚又到了另外一个休息站，所以就进去里面走走。然后今天天气也是这样灰蒙蒙的，不是很好看，然后心情也就没有很晴朗。对，哦，那边有一个很大只狗。
只是那个天花板很像很矮这样，然后这边有全身镜，很棒。Do we have a balcony? Yes. Oh, but the view is a bus. 我现在已经换好泳衣啊，就泳衣穿在这个大衣里面，然后等下去泡温泉。可是 the funny thing is that we have to wear this swim cap， 就会暴露完我整个脸的缺点，就是脸会很大。就是要戴 swim cap 这个东西是这边酒店规定的，所以要做温泉的话就要戴。Oh my god! Look at my head! There's no one! Oh, there are some people. Now we're going to indoor. Oh! 好像更骚嘞。超级舒服。So that was the end of part one of Turkey Travel Diary. Yes. And 我们现在要睡觉了。So, bye bye. 然后记得看 part two.